弟兄姐妹，大家好，我是 Jonah， 很高兴今天能够有机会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为什么要开展在家教育。我们了解在家教育大概在10年以前，在参加一次基要生活的这样的培训的时候了解的，知道有在家教育这回事儿。但是呢，当时我完全没有信心，觉得我们怎么可以在家教育呢？我自己的英语真的是半桶水，的发音是我的英语发音是 Chinglish， 我不想让我的孩子也有这样的影响，而且我们也很担心孩子的社交的问题，在家教育可能会影响孩子的社交的问题。特别感恩是因为这个疫情呢，我们教会呢不能实体聚会，而且刚开始我们教会的线上也只是读一段经文，没有真正的真实的敬拜。所以呢我的妻子呢，她就经常听刘同牧师的讲道，然后有一次刘同牧师的讲道又提到了郑牧师，然后我们就开始关注郑牧师，才了解到哦，郑牧师在推动在家教育，而且通过郑牧师的在家教育的课程对我们有很大的收获。第一点呢，郑牧师的在家教育让我们真的明白，开始反省我们教育孩子的目的。因为圣经也告诉我们说，马太福音6:21告诉我们说，因为你的财宝在哪里，你的心也在哪里。我们教育孩子的目的不清楚的时候，我们教育出来的孩子也是有很大的问题。我作为华人，我们也很希望我们的孩子在学业上非常优秀，也希望他在其他方面也是很全能，当然也希望他是爱上帝的。但是神，耶和华神，就像申命记6:1-2告诉我们说的，神让我们的只是要遵守他的诫命、律例、典章，而且叫我们和我们的子孙都敬畏耶和华，这是神让我们的目的，没有其他的负债了。我在反省的时候会反省到想到自己，还有我们可能很多华人也会这样，我们常常把世界的成功、世界的精英、世上的一些被人欣赏的东西和神并列在一起，而不是敬畏独一的神。这是我们反省的，觉得我们教育的目的本身就有一些错误，所以我们就开始纠正。第二点，我们也反省到我们对教育孩子的责任也是很不清楚的。像很多华人一样，我们也常常很相信公立教育啊，相信一些其他一些活动啊、课程啊、一些培训班的，甚至如果我们有精力能力可以支持他去找一些特别的老师可以帮助他，我们也特别高兴。但是呢，圣经申命记6:4-5告诉我们说，神要求我们是要求家长是殷勤的教育我们的儿女，无论我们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论，也要记在手上为记号，戴在额上为经文，又要写在你房屋的门框上，并你的城门上。我们可以看到神把教育孩子呢是托付给我们的这样的父母亲，我们父母亲是孩子教育的最最主要的承担者，我们不能把孩子的教育推给其他人，推给公立学校，推给媒体，推给社会，甚至推给教育机构，推给祖父母。我们应该承担起教育我们的孩子的责任，这是一种祝福，这也是对我们教育观念的一种改变。我们想，如果我们把他送到公立学校，有那么多的时间在外面再接受其他的教育，我们有没有尽忠心？如果我们的孩子长大了他离开神，我们是有没有责任？这是给我们很大的提醒。另外我们也会反省到现在的
公立教育是否真正是中立的？感谢神让疫情让我们在家里更多了解到我们现在所处的社会的公立教育是什么，怎样一种情形。首先，我们认为教育本身就是一种价值观的输出，教育不可能，它没有任何的基本的价值观和立场去教东西，那就不叫教育。而且从作为一个基督徒，我们认为教育只有两种，一种是从上帝来的，一种是从世界来的。在这两个之间没有中立的。如果有一个中立的，只能说这个比上帝还大，那是不可能的。并且在疫情当中，我们也的确发现了。学校公立教育的很多问题，一个月一个月的不同的，不同 title 的这样的，类似政治课的这样的，对孩子从 kindergarten 一直到几年级就开始每天都教这些东西，这是我们很担忧的。我们担忧他长大了是否能够真正的敬畏上帝，因为这些价值观都是从无神论的观点来的，他都是敌基督的。并且我自己在City College 学一些课程，也看的学，特别是学一些社会学，看到他的社会学奠基人，他说的是马克思，完全是提倡在无神论，而且你在这样的环境下，你不可能有不同的声音。即使我说一些不同的声音，会有人打匿名电话，或者是发骚扰短信，我也能看到我们孩子。在这样的环境中所面临的压力、挑战，我大儿子学校两个，他的同学不是不信主的家长，他们同样发现公立教育这样的担忧，特别是对他的品格还有品德的担忧，所以他们主动把他们的孩子要求参加教会的主日学，他知道圣经里教会里是教他。正确的品德观和价值观，有一个孩子还愿意参加郑牧师每天带领的这个查经，所以呢，我们看到真的是有很多这样的问题，另外郑牧师的讲座对我们也是特别大的鼓励和帮助，是改变了我们对在家教育的观念。之前我们想在家教育，哦，我们不可能提供公立学校所有那些东西啊，我们。怎么可以能做到十八般武艺？我们全都会，我们很难做得到。郑牧师的讲座让我们明白，在家教育并不是把公立学校搬回家。我们所有的课程和内容都是以基督为中心，教导孩子用耶稣基督的眼光去看待一切的课程、一切的社会问题、一切的现实问题、一切的人生的问题，从圣经里找到人生的答案。而且我也听了很多弟兄姐妹的，他们孩子已经有的已经毕业了，有的已经是工作了，看到他们这样的见证，就让我们更有信心。我们就知道，其实在家教育并没有那么可怕，而且是我们就像圣经告诉我们，马太福音6章33节，我们先求神的国和他的义。这一切神都要加给我们，所以我们就更有信心。而且在这个过程中，也有很多弟兄姐妹帮助我们，也让我们知道有很多 program 可以帮助我们去改善孩子的可以让孩子一起去学习，提高英文啊，提高其他方面啊。如果我们有什么需要呢，我们都可以去得到这样的帮助。最后也特别感恩是郑牧师。特别是郑牧师，还有很多的弟兄姐妹，一起在家教育这条路上与我们同行，能够给我们很大的支持和帮助。我们现在就接触了一些弟兄姐妹，给我们很多帮助。更重要的是，我们是与神同行，我们相信神的带领。感谢主，这是我的分享，谢谢。